包含了文化的创意，因为我们创办人原来就是一位艺术家，就是艺术家，那所以对于美术教育啊也非常非常的重视，那另外就是建筑啊，就是我们的建筑系，所以各位如果到台湾的时候，有几个重要的老街，比如说三峡老街哈。石碇老街、深坑老街，就是老街的规划，就是由华范大学来推动，所以我想就是说，整个华范大学对于整个的一个在地的，就是当地的这个文化是非常的关心，社区是非常的关心跟投入。那另外就是我们也非常重视国际化，大概就是我们大概学生至少有大概40%的学生呢都有机会哈。到国外啊，不管是长期或短期，就是整个四年这个累积下来，大概都有机会啊。那大概40%左右的都有机会到国外去交换留学啊。那我想这个就是我们大概推动，就是我们学生一方面要到国外去国际化，一方面我们要在本地啊，要照顾我们自己的地方，这是我们的在地化，这两个一定是在一起。这就是我们华范办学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精神了啊！我想大概在这个地方，那当然就是说，现在我们就像刚刚这个林长说的啊，教育基本上它不会是一个盈利事业啊，